你吃了吗？我还没呢，一会儿去。行，那我先打饭。啊。暖暖。啊、哦哦。对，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小老总，对不起。吃饭时间怎么不去吃饭、啊？呢？我这不是想说给大家营造一个好的优势环境吗？哼，那看来还是不饿呀。啊，原来是这样。 看来这饭卡就不用给你了。要要要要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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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不是小罗总给的东西，我怎么能不要呢？是不是？嗯、虽然你是自愿来义务劳动，不过我们是一个人性化的公司，嗯、不会让自己的员工饿着的谢谢。谢谢谢谢谢还有啊，那些零食和饮料可以免费取用，工作时间补充一下能量非常有必要。毕竟我们是人性化的公司。是是是，小罗总是非常人性化。 嗯，知道就好。嗯啊、哦！不，这还有酒呢，这上班还得喝酒啊，这公司可以啊。这什么味道的？上班时间还想喝酒啊？哦、没有，我我就是拿来看看，而且。 您跟我说的，让我补充能量。嗯，看来最近挺蛮坚持。的，不拖我身上就行。 小罗总还没走啊？这么晚了怎么还没回来、啊？啊、哦，我想趁着大家都走了，把墙再擦一遍。倒也不必干了这么晚。既然都说要做保洁，那就要把活干明白。我们八二虽然比较草根，在社会上也没有什么值得让人尊重的地方，但是我们自己要尊重自己，对不对？这段话说的不错。你不是要机会吗？明天不用干保洁了。 早上十点来公司开会，抓住这个机会。真真的、啊。嗯。谢谢小罗总。啊。谢谢小罗总。抓住、啊、机会啊，不来虚的那套啊。啊。呃，小罗总。嗯、啊，三年前的事情。三年前的事儿，你记得多少，我就记得多少。 要让我拿下这一单，多吃点，伪装自己，摆出热情的姿态，是假意。还装作真心，以为没人能看穿你那点小心。那好吧，就陪你演到底，看看谁最先忍不住去摆起。 真是太感谢你给机会的罗总好，小罗总早啊！哎呦，麻烦您专门在门口等我，实在怪不好意思。您请进。你还知道不好意思，第一天就知道。啊？你以为这是你们的广告公司啊？我也一直在盯着你呢。如果再有下次的话，班儿不用来了。不是昨天您说十点吗？ 北京时间十点零二分，哎，不对呀、啊！你看我手机，肯定是我手机问题。实在不好意思，下次我一定提前到。对不起，小罗总，实在抱歉、哎。找理由。楼总，嗯、啊，您都到了，对不起啊，我本来想提醒您，您那个表总是调快十分钟，不用这么早下来的。我先准备一下啊。啊啊啊啊您请。嗯嗯 找地儿去。把几位一早叫到我们公司，啊，主要是因为这次要对牡丹的几款经典佳料进行广告全案合作公司的招标。各位在座的都是业内最具潜力的广告公司，所以本着公平公正的原则，我们决定要增加一轮比稿环节。比，为了表达我们公司的重视。 所有的稿件都会由我本人亲自把关。要比稿了，老大，我就知道没这么简单。楼渊的报复是柳暗花明的，没有尽头的。资本家果然都是翻脸无情的呀。我们是会支付给大家比稿费用的。有问题吗？啊，没问题。没有最好。又比稿，还有完没完了？这果然天下甲方都一样啊。 就想让我们每个公司出个设计方案，从中找出最好的点子，东拼西凑，剽窃大家创意。甲方，又比稿，我都没有灵感了。这次比稿呢，有钱。这个甲方是真好，哈哈。一说有钱，怎么就有灵感了呢你？你、嗯嗯嗯。临门一脚，拜托了各位，妈、嗯、妈。 你不是要那个艾琳演唱会的年终门票吗？我赞助。试试你不是想要那个新软件吗？下单，公司报销。然后你不是嫌咱们公司脏乱差吗？我保证。我我我,我，一个月请一次保洁，全面打扫。哎，只要这个合同一签，款一打，我请你们去马尔代夫旅游。马尔代夫。马。 说到做到。马尔丹，马尔丹，马尔丹。哎，马尔可能是个大夫。我说你给他们承诺那么多，是借高利贷了？空头支票也是支票，你看看他们多开心。嘿。 这个工作氛围，想不发财都难。马二代，多好，心心相印、啊。嗯,嗯，马二代，路见不平一声吼该出手时就出手啊，风风火火闯九州啊，该出手时就出手啊。 你也需要打个鸡血，我给你也换个铃声。唉，还是太年轻啊！骗子！你伪装自己，摆出热情的姿态，是假意，还装作真。 会先忍不住去摆起，真是太感谢你给机会锻炼我的演技。有一次偶遇，你想当年毫无安排，试探着提醒你就会意话里话外，别说你笑起又不感尬的小表情，哎呦，真是可爱。 比赛，落空也不忍心转身离开。就算你看我的眼嗯，这次要主打大学生了。没错，大学生的消费习惯都不太稳定，而且他们都乐于接受新事物，他们爱追求时尚，消费欲极强。所以，谁能抢先在大学生的心里树立起自己的品牌，谁就能主导未来的市场。 不过，这宣传要点。土到极致便是潮啊！大学生都喜欢新奇和吐槽，与其高大上，不如我们反其道而行，我们就亲民低调。想法是挺好，不过不能眼高手低。我要看的是你们的设计，不是你耍嘴皮子的能力。重点不够突出，配色奇奇怪怪,怪，细致程度远远达不到我能够认可的标准。 我们这就改。小罗总，拜拜。乙方守则第七条，甲方总想用最少的钱办最大的事儿。你能做的就是永远，OK？这重点还不够突出，这不写着呢吗？他瞎了吗？他瞎、啊。这，哎呦，我保证最后一稿，最后一稿了，拜托拜托。要不再加黄标粗一下？ 可以可以，可以啊不行，我就不允许从我手里走出这么丑的东西。丑？一点也不丑。就算这个字放的再大，这个配色再土，但你那独一无二的气质可以浑然天成。我相信你，更相信你的作品。你说为什么所有展方都一样？这样就大大大大，一点创意都没有。因为他们没有脑子，又缺乏审美，<对>啊，他们就觉得啊大，啊就是突出。 这图像的中心注意力，他们懂吗？是说不定人家甲方有自己的想法呢。人家觉得啊，我们受众是老年人，小的看不清，年轻人看。放屁！行，不就是大吗？啊，我给他大，来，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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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够大了吗？啊，大，大，大,大。 小罗总，根据您上次提的意见，我们优化了一稿，请您过目。嗯，这不够极致，啊，这颜色够吗？再改一改，再想一想灵感。灵感不够，我可以加大力度。黄了，这黄，别别别别动我头，别动我什么啊？哎，哎，您给我说说，你们这核心竞争力是什么？不要拿美食诱惑我，坚决不改。 都是核心竞争力？那下次是不是该问我差异化是什么了呀？改好了，那你来跟我说说，你们这个设计案跟其他同类型的行业内的有什么差异化吗？马上我们就让您看到我们的差异化。 你们知道新广告给谁了吗？新广告应该会给家训吧？哎，我听说他们公司帅哥巨多，我认识人，这周约出来咱们吃饭。家训啊？我不知道啊。我听朱莉说呀、啊，小楼总对他们的全案特别满意，这不就是内定了吗？哦，啥？都内定了,了还来折腾我们？哎，想知道是么？饭的资本家。我是不是错过了什么？啊啊<了>啊！吃饭了，为什么、嗯、吃饭？了？ 你然约帅哥吃饭，关你什么事儿？有没有美女啊？去。 楼总，这个是财务部整理出来上半年的报表，您看一下。那没什么事儿，我就先出去了。好。小渊渊，哦，别瘦了啊！哎，我说你这现在别搞比出名气来了，小美女三天差五就往你这儿跑，你这儿别可动了春心啊你！你这，你现在口味怎么变得这么重？ 喝美式开始加糖了。你要没什么事儿的话，回你自己的工作岗位了。啊，大家都忙，就我不忙。咱回来连个吃饭的时间都没有。我说你就一点儿都不想曹雅吗？嗯、啊。我让你整理的客户资料准备好了吗？做兄弟在心中，回头给你。See you。 全糖的真是太好喝了，<laughs> 还是你懂我心意啊！嗯，这软软的是什么？哎呀，这是珍珠。嗯、哦嘿，这个有意思，我还以为啊是八宝粥呢。这是年轻人现在最喜欢喝的口味，这叫全家福，里面什么都有。你要不喜欢，下次给你换一个。嗯、不,不不不，我觉得挺好的，<laughs> 你们年轻人喜欢的我都喜欢。<laughs> 新鲜，嗯。 嗯，哎，嗯，对了，那个广告的方案你们拿下来了吗？哎，是不还叹上气了？你说你什么事儿还不能跟你娄姨说啊？怎么回事？就是这这广告方案吧，我们到现在都没有做出让小楼总满意的方案。大、哎、姨，你放心，我们一定可以做出来。 我当然放心了、啊，就是他为什么这么不着急？这都半个月过去了，那他在想什么呢,呢？还、哎、真别别打扰他，没事的阿姨。我问问桂芬，桂芬啊，哎，那个广告最后定了哪家了呀？嗯、我听说楼院内定了家训，你知不知道？啊？家训，嗯，是不是那个报价最高的？哦，这么贵，这臭小子，这不就是个败家子儿吗？ 什么那个骂什么妈？你这眼里还有我这个当妈的吗？我看你现在是翅膀硬了。哎呦哎呦，哎呦呦呦、哎、呦，阿姨，不生气啊？吧不生气。我说您儿子不叫您妈叫。你过来干嘛？站好了。哎，你给我站好了，仔细想想。嗯，爸，您看这现在公司运转的也挺好，也没什么大事儿，您是不是听到什么流言蜚语了呀？ 我在这待着，运转的挺好，是吧？我是不是可以不用出去了呀？当然不是。你给我说清楚了，你为什么要用那个什么训来着？家训，家训最贵的那家。你以为咱们家的钱是大风吹来的呀？妈，我是您罗牡丹的儿子啊，就是给我一百个胆，我也不敢啊。您先别生气，听我慢慢跟您说。这家训的方案啊，确实很年轻，也很时尚，可以帮助我们尽快的吸引一些年轻的客户群体。 现阶段确实是他们的方案更胜一筹，不过您放心，我还没决定一定要用他们。哦，那就好。哼，这个广告做的天花乱坠的，没有用，不如实实在在的把产品的质量弄好。妈，您说的特别对，品质是最重要的，所以说我们得让更多人了解到我们这么好的品质。俗话不也说了吗？酒香还怕那巷子深呢，所以现在广告宣传非常的重要。比如说这三角吧。 他们就是靠着独特的宣传思维，在互联网平台大放异彩，销量节节攀升，对我们的是步步紧逼。妈，这是您用一瓶瓶、一罐罐的酱料打下来的江山，咱们能不管吗？嗨，就他那偷工减料的酱，能跟我做的比吗？当然不能。所以我们得把失去的市场给抢回来。好家伙，这演技，我甘拜下风。 怎么想？那咱们也做广告啊，好好宣传宣传。没错。所以说呀，现阶段我找了几家公司来比稿，谁的想法好，我们就用谁的。大家靠真本事来说话，公平、公开、公正。说不定啊，竞争压力这么大的情况下，我们还能节约一些成本。嗯、与其让蚕食公司的这些蛀虫横行，倒不如。 我们改变一下经营理念，有点道理。你小子行啊，有主意啊。不过这个改革嘛，那得循序渐进啊。咱们呢，不能一棒子打死，是，一定不能伤了那些老朋友、哎对对对老合作伙伴的心啊。哎，您说的对吗？